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好玩长姿势的 DIY 汽车养护节目撸车师兄。大家现在听到的这个声音，相信很多 SUV 车主在偶尔打开你的后雨刷的时候都会听到。这个就是 SUV 后雨刷的一个通病，因为这个位置的车窗平时在行驶过程中就很容易吸收和粘附灰尘，而且大家也不经常使用后雨刷，所以后雨刷暴晒变形老化的非常严重。那么在使用的时候就会出现这种很严重的异响。之前也有很多老哥问我后雨刷要如何更换，那么今天正好就用这台车，我们一起来聊一聊这件事儿。首先要来分析一下这个雨刷为什么会如此异响的一个原因。其实很简单，就是因为后雨刷它不经常使用，那么它就会处于一个相对静止暴晒的一个状态下。那么这种状态下，雨刷就会向一边倒，例如这个雨刷它就向上倒了，并且这个状态即使你把雨刷拿起来，它也没有办法恢复，这就是一个完全被晒老化的状态。那么这种情况下，雨刷在向上刮的时候，其实它的噪音是还好的，但是一旦它向回刮，也就是向下刮的时候，这个噪音就非常明显了，就像这个样子。这是因为向下刮的时候，这个雨刷的攻击角正好怼着这个玻璃，所以异响非常的大声。那么解决的方法就只能是更换这个雨刷了。其实大部分的 SUV 后雨刷的更换方式非常简单，因为它们都是 U 型接口的，但是也有少部分的车，例如这台 X2 的雨刷，它是比较另类的接口，但是没有关系，也能够买得到很合适的产品。例如我这次准备给它换上去的就是影艺生产的这款 X2 的后雨刷，因为之前这台车原厂异响的前雨刷我也换了影艺生产的胶条，更换之后前雨刷的静音效果非常不错，所以这次我在后雨刷的选择上也选择了影艺。那么更换后雨刷，首先要把这个后雨刷给这样直接拿起来，然后在这个雨刷的中间找到它和雨刷臂的连接位置，然后把手放在雨刷的后端，向外和向前用力，就可以把这个旧雨刷很轻松的从这个雨刷臂上拔出来了。因为这台车的雨刷采用的是这种卡榫和卡扣的模式，所以拆卸起来还是比较轻松的。但是这里我建议大家一定要在夏天来操作，不要在冬天去拆卸这种塑料卡扣，否则很容易拆断卡扣。这里也是一个小技巧。接下来我们需要把这个雨刷臂轻轻的放回这个玻璃上，这样可以防止如果不小心碰到它弹回去把玻璃弹碎了。接下来再拿出新的雨刷和旧的这个雨刷对比一下长度，看看是不是一样长的，然后就可以来安装它。方式也非常简单，就是把这个新雨刷的卡榫对准这个雨刷臂上的卡扣，然后轻轻的一按，听到一声响声，这样就安装好了。但是这里我们不要着急，先把雨刷放回去，因为后挡风玻璃上其实是有非常多的油膜和灰尘的，现在几乎就是肉眼可见的状态，所以我们先要清洁一下这个后挡风玻璃，以免这些油膜和灰尘又重新去污染了这个新的雨刷。方法非常简单，首先直接用水和毛巾把这个后挡风玻璃上大颗粒的泥土和灰尘完全都冲掉。这一步对于玻璃去油膜来说非常重要，因为如果你不预先把这些大颗粒的灰尘给洗干净，待会儿我们后续除油膜的时候是很容易划伤玻璃的。把大颗粒的灰尘洗掉之后，接下来就可以使用油膜去除剂来清洗了。这里我还是使用了影艺推出的玻璃油膜去除剂，使用方法非常简单，只需要把它挤一点点在它配的这个羊毛毡上，然后均匀的擦拭有油膜的玻璃就行，非常简单。全部都擦过一遍之后，再使用清水把残留的油膜去除剂给冲掉就行，这样挡风玻璃上的油膜就彻底被洗干净了。那么现在我们就来听一下这个后雨刷还有没有工作噪音。非常棒，现在完全已经没有任何一点噪音了。那么和更换之前的噪音再对比一下，差别还是非常大的，几乎回到了新车的安静状态。不过这个静音水平还不是影艺最静音的一款雨刷，他们最静音的雨刷主要是用在了前雨刷的设计上。正好我老爸的车距离上次更换雨刷已经过去了大概1年半的时间，现在这个雨刷在这个主雨刷的上端就已经有一些雨刷噪音出现了，就像这个样子。所以这次我就打算给我爸的车换上这个影艺出的静音型雨刷，它在雨刷条上采用了分段承压和支撑缓冲的设计，就是这些宽窄不一的支撑条，它可以有效的把雨刷臂施加给无骨雨刷的压力分成不同的承压段来施加给雨刷胶条，让雨刷胶条达到更加静音的效果。具体更换的方式我就不再赘述了，因为只是一个非常简单的 U 型接口的更换，在我之前的节目里面其实已经讲过无数次了。那么就直接来感受一下更换之后的效果。刚才在没有更换前，这个位置是有一个明显的异响的。那么现在再来听一下。
很显然，这个异响已经消失了。那么，如果你的雨刷也有异响，无论是前雨刷还是后雨刷，都不妨尝试一下影艺出品的静音型雨刷。如果这个视频对你安静开车有所帮助，那么请把它转发分享给你的朋友，并且帮我点个赞。如果你想要获得更多自己动手保养汽车知识，关注乐视师兄，每周3、周5更新。我们下期再见，拜拜。